大家好，这边是 Everything Rust， 然后 Everything Rust 是由 Rust 台湾所主办，然后 Rust 台湾是一群喜欢 Rust 的同好在台湾的人，然后我们每个月在台北都有 Meetup， 所以假设大家对 Rust 有兴趣的话呢，以后可以来一起参加。那更多资讯你可以上 Rust.tw， 那上面就会有我们的 Facebook 和 Telegram， 那有兴趣的话就可以加入一起讨论。那接下来我们就开始演讲。大家好，听得到吗？我叫旅行，我今天要讲一下用 Rust 写 service。那我现在在Zone 一个做运动直播的当 backend 的朋友，然后呢，我前一阵子录了一个工商时间一下，前一阵录了一个 Rust 的那个线上课程，叫做 Building Reusable Code Rust， 大家有兴趣可以看一下。然后我们公司呢是做，就是有点像 Netflix， 然后专门直播运动相关的，当然也是有重播啊、精华，但是台湾还没上线，就是在欧洲啊、美国各大国家都上线。然后我们 peak 的流量可以到一个 million， 就是100万 concurrent user， 所以我们的那个流量还很大。那我们公司在英国、伦敦、利兹、阿姆斯特丹还有波兰的办公室。那我们现在在阿姆斯特丹有在招，可以帮大家搬到那个，让大家搬到荷兰去。有兴趣之后可以跟我问一下。那我们先说看什么是 service。那大家可以想象一下，最早，当我们要架一个网站的时候，你要处理多少事情？你要先去酒吧弄到一块地，然后盖一个大的，然后在里面放一堆 server。然后放了 server 以后，你要在里面灌作业系统，然后你可能还要灌一些你要的 runtime 啊、web server、library， 就是这样子。最后你才可以开始写 code， 然后你还要弄网路，然后接到 internet 上面去，然后处理 DNS 啊、certificate 啊，所有东西你都要自己来。那后来开始有了 virtual machine 啊，然后有所谓的 virtual private server 以后，你就不用再处理硬体方面的问题。就是你就是花钱买一个虚拟的 server， 然后你 SSH 进去，就你只要自己灌你要的作业系统，灌你要的软体，然后写自己的 code。那硬体的方面还有基础建设的东西都是别人帮你处理。那后来我们有一个 container 就稍微再帮你处理掉一点点的东西，就是因为你如果自己灌一个作业系统，第一个你要它会有漏洞。然后你要更新，然后有各式各样的，你三步时要去 patch 一下，然后你要 patch 的时候，你就要求开机，然后我看就下线。那有了 container 以后呢，作业系统也是别人提供的，那你只是提供一个 base image， 那这个 container 可以很快开启跟关闭，所以你可以你就再少了一些烦恼。那最后演化到了 serverless 的状态呢，基本上所有东西都是你的 provider 提供，比如说 AWS 啊。那你要做就只是写一个 application code 啊。那现在呢，那它有什么好处？它好处就是说，第一个你不用，你是 pay as you go 的 model， 就是说，你只付你用的时间跟资源。那平常那个如果闲置在那边的时候，你就不需要花任何钱，因为你如果自己架一个机房，你第一个你要付租金，然后你要付水电，就算你的网站一个人都没有，你还是要不停的交。那现在 serverless 出来以后，基本上那些大部分的 provider 都是按时间或者按你 CPU 耗量去收钱，所以你只要如果你闲置，就是不用钱，然后你不需要做很多 operation 的工作，不要每天去更新的习惯，然后它的通常 scalability 会比较容易做，因为它通常这些 provider 都会帮你做固定的scalability， 你只要同一份 code 它会帮你 copy 很多份，但是流量越来越大的时候，就会自动的。那它的坏处呢，就是说，相较于你自己有一台 server， 这因为它要 on demand 收你钱，如果你的 code 都没有人在用的时候，它基本上就会把你的这个 code， 它就会把你的 server 关掉，把这个资源拿去给别人用，有付钱。所以，如果你的网站的流量是非常不稳定，就是平常都没什么人，然后突然会有很多人进来的时候，你的那个 code 要启动的时候，就要花一点额外的时间。
因为他可能要临时再帮你开一台新的机器然后把它load上去啊，所以它的效能是比较不稳定，也比较难控制。然后通常它会有一些执行时间啊，或是concurrency的限制，比如说像 AWS Lambda， 它最长一次只能跑15分钟，所以它比较适合处理那种HTTP request 进来马上就回复，比较难处理一些那种要跑很久的运算的东西。然后它有限制说一个 account 只能有同时有1000个，所以如果你的流量真的非常非常大，你需要非常非常多的 concurrency， 你还要再去想办法给它调高一些上限，然后付更多钱。然后现在大部分的 services framework 都是只限于某一个供应商，所以有一些跨供应商的一些 library， 而其实这些东西也没有办法真的做到完全透明，就是你用的时候，你还是感觉到说啊，这是 AWS 特有的一些功能，然后你要把移到比如说 GCP 的时候，就要稍微还是要做一点。那我们要示范一下怎么在 AWS 上做一个 REST。因为 B 公司是用 AWS， 所以 AWS 比较熟。那在 AWS 上做一个 serverless 的 REST API 的架构，基本的架构就是，从左边你会有一个 API client， 它可能是一个前端的网页或者是一个script， 然后它透过 Internet 会连到一个叫做 API gateway， 那 API gateway 负责的就是它开一个 HTTP endpoint 到网络，然后它可以帮你处理一些比如说 API key 啊，然后登录啊、认证，但它纯粹就是处理网络。然后呢，真正的运算就是你的 function handler 的 call 起来呢，就写在 AWS Lambda。那 Lambda 就是我刚刚说的叫 serverless 一个 tool， 你只要写你的一个 event handler， 写一个 function， 然后你把它 deploy 上去，然后跟 API gateway 接在一起。那当有 HTTP request 进来之后 ，API gateway 就把它整台变成一个 JSON， 对，然后送给 Lambda。当我们算完以后再回传给他，然后就会回传 HTTP response。那后面当然我们可以接 database， 比如说我们用 AWS 的 DynamoDB， 它是一个 NoSQL 的 database。那AWS 他们去年宣布说他们有一个实验性的 Rust runtime。那因为 AWS runtime 以前有限制说你只能跑某些特定的程式，比如说 Java、Node.js、Python。因为你只负责写 code， 所以那下面那些 runtime 是由 AWS 提供，所以它每支援一个新的语言，它就要自己在做，它就要换一个，它就要设计一个 operating system， 上面有你需要的 framework， 还有所有的 library， 然后才把 code 程式。它后来做了一个东西叫做 runtime API， 就是它开了一个很底层的 API， 所以你任何程序员只要能够跟这个 API 沟通，你就可以跑在 AWS 上面。那他们也做了，他们官方也出了一些Rust runtime 的 library， 比如说这个叫做 Lambda runtime， 这个 query 是通常你要写 Rust 的 serverless code 就要用这个。那它还有一个叫做 Lambda HTTP， 那这两个的差别在哪里？就是 Lambda runtime 是比较底层，它可以处理各式各样的 event， 然后 HTTP 是专门处理从 API gateway 来的 HTTP， 因为Lambda 不一定只能是 HTTP 类型的影片。举例来说，如果我们做一个分析影片的服务的话，我把影片上传到一个 S3 吧，就是一个 storage， 它会吐出一个 S3 的影片，说我现在有一个新的案件。那 Lambda 是可以吃这种类型的影片，那它的结构一定长得跟 HTTP 的影片不一样，因为 HTTP 里面会有比如说各式各样的 header 啊，然后 payload 啊，然后 content type 啊。那 S3 的影片长得就不一样，它就会说我的哪一个 bucket 啊，哪一个 folder 里面有哪个，所以 Lambda 可以吃各式各样的里面，比如说我们还可以把它丢到一个 queue， 那 queue 出来里面又会长不一样，所以 Lambda 可以吃各式各样的里面。那 Lambda 的 Lambda runtime 呢，就是说你得自己定义说你的里面长什么样子，所以它可以适应各式各样的里面。那 Lambda HTTP 呢，就是我刚刚讲专门给REST API 用，因为 REST API 它有它特定的里面的状态，所以 Lambda HTTP 其实就是 Lambda runtime 上面的一个 wrapper， 它让你比较好处理一些简单的HTTP 类型的。那我们可以看个例子，这是用 Lambda runtime 做的，所以其实我就是写一个 function， 然后呢我开启一个 logger， logger 可有可能，然后我写一个 function 叫做 my handler， 然后我用 Lambda runtime 给我的一个 macro 叫做 Lambda 惊叹号，我把它
套上去以后，它就会变成一个可以是Lambda 可以执行的一个 Lambda 就会知道说哦，这个就是我的 event handler， 那我 event 进来我就要去 call 这个 function。 那 my handler 长什么样子呢？它就是一个 function， 它吃两个参数，第一个参数呢叫做就是 event， 那我们自己定义一个叫 custom event， 我等一下会秀给大家看它的操作。但基本上就是它吃一个 event 进来，那它有一个叫做 context 是 AWS 给你的一些 metadata， 比如说它会告诉你说哦，我这个 Lambda 现在跑在哪一个地理区，比如说在美国，还是在欧洲，或者他在哪一个 data center， 哪一个那个应用地方，然后他会有一些，比如说他现在执行了多久啊，他还剩多少时间？那他回出来的东西呢，就是一个我们自己定义的 custom output。那当然他会有可能会有 error。那我们的 custom 的 input 跟 output， 其实我就是定义一个。Rust Script， 比如说我叫做 First Name， 然后我在它上面 derive the serialize， 所以当我的有一个 JSON 里面从 HTTP 那边进来，我叫做 First Name， 它就会把它 deserialize 左边的那个 Script， 然后我就可以在我的 code 里面使用。然后我回传的东西呢，其实我就是回传一个 Script 里面的 field 叫做 Message， 然后这个它就会被 serialize 成这个 JSON， 然后我就回传。所以你看我们做的事情是什么？就是把那个 event 里面的 first name 拿出来，然后做成一个 string 回传下去。然后你的 cargo 要长什么样子？因为AWS Lambda 的就是 customer runtime， 他期待你有一个 binary， 因为他不知道你的 code 会长什么样。因为如果你是 Node.js 啊，或是 Python， 你只要把那个 JS file 或是py file 直接包成一个 zip 上去，他自己会知道要去哪里找那个 Node.js 或是 Python 的 file。 可是如果你是 custom runtime 像 Rust， 你就必须要把它 compile 成一个 binary， 就是 bootstrap。 然后那个所以我们在 cargo 里面我们要写一个特别的 field， 就是 field 跟那个 cargo 说我最后 compile 出来要把它叫做 bootstrap，然后它的 path 是我们的 source 那个 event。 那你把它包成一个 zip 以后上传到 AWS Lambda，AWS Lambda 就知道说 OK， 我会当我 request 进来的时候，我就去 call 这个 bootstrap。 那如果你要在，因为AWS Lambda 底下其实它是一个 Linux 的一个 image， 所以其实你必须要 cross compile 成 Linux 可以跑的 binary。所以如果你在 Mac OS 上，你要做很多一些乱七八糟的事情，比如说你要 Rust 上面要加一个Linux 的 cross compile target 啊，然后你要换一些 compiler 跟 linker 啊，然后最后 fail 的时候，它就会吐到 x86 是 Linux 的这个 target， 然后你再把这个 binary 包成一个 zip 上传上去。那因为不知道大家对 AWS 熟不熟，所以我先用他们 AWS 的网页吧。讲一下说这个东西到底是怎么上去，然后等一下我再介绍说怎么样全自动做这件事情。那你进到 AWS， 你有 AWS Lambda 账号以后，你就是去Lambda 这个地方，然后你去开一个 function， 那这边就是填一下说哦 function 叫什么，然后它的 runtime 呢你可以选，我要用自己的 runtime， 那它就会开一个 AWS Lambda function， 然后它下面呢会有一个这个地方，这里上传 function code。如果你是用它支援的语言，你只要把 code copy， 它会有一个 editor， 你知道 copy paste 进去。比如像 Lambda， 像我们用 Rust 的话，你就必须把它包成一个 zip file， 然后 upload 上去。然后我们有 Lambda 完可以用以后，我们就要去开 API gateway。API gateway 会把我这个 Lambda 能够把我这个 Lambda expose 到 Internet 上去，所以我就会得到一个网址，然后别人就可以直接连接。所以我可以去开一个 API gateway， 然后我说我要用 REST API， 然后给它一个名字。那在这个 API 下面呢，我就可以开，因为有点看不清楚，它就我可以开各种 path， 所以说每一个 path 要对应到某个 route。比如说我现在只有一个 API， 所以我就是 root， 我就要可以接受一个 post request， 然后我可以跟他说，这 post request 收到以后，我来传来，然后传到这个 route。然后，
该该为了它有提供一个让你可以在网页上直接测试，就是有点像 Postman 或者是 No Curl 的，你可以直接传一个 payload 上去，它会回传那个 Lambda 最后回传回来的 HTTP 的状态。好，那我一切都测试 OK 以后，我就可以去我的这个 API Gateway， 然后选 Deploy API。那 deploy API 的时候，它要叫你选一个 stage， 因为通常我们一个 API 会有很多不同的 stage， 会有 dev 啊、stage 啊、production， 所以你可以开不同的 stage， 然后把它做到不同的 stage。当然是这种 dev 测一测以后，然后再 deploy 到 stage。然后当我这些东西全部 deploy 以后 ，API Gateway 就会给我一个网址，那这网址你就可以把它当做一个正常的 REST API 使用。那这所有的 call 会先经过 API Gateway， 然后到大。那因为你可以想象，你要在网页上按这么多东西，其实是很不 scalable。然后如果你今天要把这个 code 交给别人，或者你不小心手残把所有东西都删掉，你就要再花很久的时间把它全部都设定来。那这个要怎么解决这件事情呢？就是我们必须要把我们所有的设定写成 code。那在 serverless 这个领域很常用的一个东西叫做 serverless framework， 它是用 Node.js 写的。它其实呢，就是因为AWS 有提供的东西叫做 CloudFormation， 也就是所有刚刚做的这些在网页上按的这些设定，都可以写成一个 JSON 或是 YAML 设定。然后你只要把这设定档上传上去，它就会自动帮你所有东西都开好，然后照着设定。那 Serverless Framework 呢，其实就是 CloudFormation， 然后它再包一些现成的，它让你比较容易做很简单的 REST API 或是网页，它帮你事先设定好这些东西，所以你只要专心写那个 application code， 剩下所有的设定部分，它都有很多 default。那已经有人，他们官方，我不太清楚是不是官方做，但是已经有人做了一个Rust 的 serverless 的 plugin， 所以你可以直接用 serverless framework 去 deploy Rust function。那 serverless 因为是一个 Node.js 做的 command line tool， 所以你必须要用 npm 去灌。然后呢，当接下来你就可以用serverless， 然后你可以给它一个这个 template 的网址，然后它就可以帮你 initialize 一个 project， 它会去 download 这个 template， 然后说那个帮你设定。那 serverless 的最核心的东西就是这个 serverless 的 YAML 设定。那它做什么事情？它其实就是你可以写说 OK， 我的 service 名字叫做什么，然后重点就是那个 provider， 我的 provider 是 AWS， 然后我用的 runtime 是 Rust。然后我可以说 ，OK， 我要给他多少的 memory。那我用了一个叫做 serverless Rust 的 plugin， 这样他才知道说 ，OK， 当我要 deploy 的时候，我必须要去 call cargo， 然后把我这东西 compile 成一个 bootstrap bind， 然后再把它包成一个 zip， 然后再把我上传上去。所有这些东西都是这个 plugin。那然后我要告诉他说，我有哪些function。那这 function， 它吃什么样的 event？ 比如说它可以接受，它在 HTTP， 它可以吃 HTTP 的 event， 它的Path 是 root， 然后他接受 post， 然后你要告诉他说我这 handle 是哪一个 Rust 的 module。那 serverless deploy 就非常非常容易，因为我刚刚在网页上按了一堆东西。那我用了 serverless 以后，我只要登录我的 AWS 账号，然后我就让 NBX serverless deploy， 它就会帮我刚刚所有事情，它会去帮我开一个 Lambda， 帮我开一个 API Gateway， 然后帮我compile 我的 code， 把它打包，然后上传，这样就一键完成，然后 API 就上线。这是 CloudFormation 打样，它就是它下面会有各式各样的 resource， 这些东西都是你用 YAML 去设定的。那因为刚刚是一个很简单的 Hello World， 那我们现在要做稍微复杂一点点，我们要用 Lambda HTTP， 因为我刚刚用Lambda runtime 的时候，我们要自己设定很多 event。那我们用 Lambda HTTP， 它就内建就是知道说怎么样处理HTTP 的 request。所以呢，我们要做一个什么样的东西？因为像我现在在我们公司做的是折扣码，所以当你拿到一个折扣码，然后你去用的话，就可以得到比如说三个月的免费。那所以我们需要一个 API。然后我跟他说，我有一个 gift code， 比如说是 A B C 类型，然后你要告诉我说这个 code 还怎么下，是可以用的呢，还是已经被人家用掉，或是根本不存在？所以，当如果我发现它存在的话，我就回答一百。如果没有发现就回四。然后如果
遇到任何问题我就可以回应怎么办。那这样子的，当我用 Lambda HTTP 的时候，它的好多部分就会长稍微有点不一样。第一个，你看到说我的 handler 里面，我的 event type 已经变成了一个叫做 request， 就是 Lambda HTTP 给我。那 request 的这个 event 里面就会包含所有 HTTP event 会有的东西，比如说 header 啊，然后body 啊 ，content type 啊。然后我回传的值也不再是一个我自己定义的 event， 它回传一个只要是任何有 implement into response 这个 trait 的 object 都可以。那 response 它就是会有比如说 HTTP 的 response code 啊，然后也是各式各样的 header。所以举例来说，如果我只是回传一个 hello world 的 message 是一个 string 的话，我可以把它 serialize 成 JSON。那因为 Sturdy JSON 它自己就有 input into response， 所以它就可以自动被我转成一个 HTTP response。然后通常我们 API 不会是只有一个 computing 的元素，通常还要两个 database。所以我在我的 service 加盟里面，我可以再写一个说我需要一个 database， 然后我可以说我的 name 叫做 give code， 然后它里面有一个 primary key 叫做 give code。所以这些东西都是我可以在 service 加盟里面写。那我只要再做一次 deploy， 这个资料库就会自动帮我开启。所以你在 AWS 的 console 上你会看到也是这样的。然后我们可以手动在里面插一个 deploy 叫做 AVC years， 这样等下我再验证它的时候。然后呢，因为 AWS 里面所有东西都 run， 所有的这些 database 啊、computing， 然后这些 HTTP 的东西都跑在它自己的private 的网路，所以它怎么样？为了不要你不想要说每个东西都要设定一个账号名，因为当然你自己写一个网站的话，那你要去连一个 SQL database， 然后还要知道它的账号名。所以 AWS 处理这件事情的时候，就是用一个所谓的 permission system， 所以你要跟他说 ，OK， 我这个 lambda 你要有权限可以读，但我可以 get， 可以 read， 或是 write。所以我要在我的 service YAML 里面也写这样子的设定。这样他就知道说 ，OK， 我必须要让我 lambda 的权限可以读我的 database。那我们的 lambda 的 Rust code 要怎么跟那个 database 沟通呢？就是 Rust 有一个叫做 Rusoto 的 library， 它其实就是一个 AWS SDK。所以当你用了这个 AWS SDK， 你就可以跟各式各样的 AWS 的元素互动。所以举例来说，如果我们要同一个 database 读资料其实很简单，就是我去 import Rusoto 的 DynamoDB client， 然后呢，我可以宣告，我可以 initialize 一个 DynamoDB client， 我要跟他说我的 region 在哪里。那我这个例子我就跑在美国东岸，所以我要跟他说我的 region 在 US East West。那他怎么样？他如果我只是要去读一个 item 的话，我很简单，我就用 client get item， 然后我给他 query。那我后面又 call 了一个 sync， 因为这个 operation 是 asynchronous， 那因为 demo 方便，我就把它转成 synchronous， 所以我喂给它，它会回传一个 OK 或是 error。 如果它有找到任何的值，它就会回传一个 OK， 就可以 return 到 OK。 那如果那个如果在读这个 database 的中间，比如说发生了断线啊，或者是我设定的问题啊，或者权限不够啊，它就会回传一个 error， 就可以回一个 return。 那在我的 handle 里面，我要做什么？第一个，我要读我刚刚的 query parameter， 我会写问号 give code 是什么，我把这个 parameter 读出来，然后去 database 里面查有没有存在。所以，当我要读 query parameter 的时候，我就要用lambda HTTP 给我那个 request event。request event 有一个 field 叫做 query string parameters， 然后就可以去 get 你的 give code。那当然，它也是有可能会失败，所以它会回传一个 sum。如果是 sum 的话呢，我们就可以直接去 database 里面读。那因为 DynamoDB 它是一个 NoSQL database， 它的 query 的结构比较奇怪，它是一个 JSON 的 object， 然后里面你要跟它说我的 field 是什么，然后我要查 give code 这个 column， 然后我要查的值是 S 代表是一个 string， 然后是 query parameter 传进来这个 ABC 这个值。那它比较复杂，你要开一个 hash map， 然后你在里面塞一个 JSON。有点 JSON 的一个 query， 然后这个 query 呢就会再传给我刚刚的那个 get item。那
title， 我就可以再把它展开去做一个 match， 然后我就可以得到它的 item。 那在 item 里面呢，我可以去 get 它的不同的 color， 比如说我在 div code table 里面有一个 color 叫做 div code， 叫做 status， 我可以把它读出来啊， wrap， 然后做成一个 JSON response 的程序。那如果你不定义，你只是回传一个 JSON， 它就会假设 OK 这是200 OK。 那如果今天如果是找不到，如果我的 output 的 item 是空的话，就表示我在 database 里面没有找到任何东西。那这时候我就要回传一个404 lambda。 那 lambda HTTP 的 response 提供了一个叫做 builder， 我可以跟他说 OK， 我的 status 是 not fast， 然后 body 要是长这样子。那如果他这个东西建立失败的话，你还是要把它 unwrap 一下。那如果读 database 的过程中发生任何问题，我也可以做，我也可以用 response builder build 一个 internal server error 的 response 回传回去。所以，当我做一个 serverless deploy 以后 ，API gateway 就会给我一个网址 ，API D 啊 ，HTTPS 啊，一个乱码，然后叫做 execute API Amazon AWS， 这是 AWS 会给我的网址，你就可以把它当做一个 REST API。然后我就可以 call if code NDC user。 那如果我这个东西存在的话，它就会回传一个200。然后如果我传一个找完全不存在的 if code， 它就会回传404。因为今天网络不太适合，我就没有办法做 live。但是大概就是，然后当然你觉得这个网址很丑，你可以在 AWS 里面，你可以自己去买一个 domain name， 然后把它 attach 到 API 给我一下。所以 recap 一下，我们做了什么？我们跟大家讲一下，我们怎么用。你要在 AWS 上写 Rust 的 service function。第一个，你可以用 lambda runtime， 它可以让你写各式各样的只要是 AWS 的资源的 event type。那如果我专门是要做 REST API 或者说网页的话，我可以用 lambda HTTP。然后 lambda HTTP 呢，它也有提供serverless 的 plugin， 那我可以用 serverless framework 去做一键的 deploy。 然后最后公开服务一下，我们9月20号会来台湾办一个招募说明会，然后还会有接下来两天会有现场面试。所以如果大家有兴趣呢，想要搬到阿姆斯特丹来跟我们合作的话，可以跟我联络，我可以帮你转给你。然后有什么好处呢？第一个，我们阿姆斯特丹那个生活环境很好，然后薪水高，然后我也不考白板面试，所以你不用直接去刷钱。我纯粹就是问那个架构的问题，然后跟你讨论一下一个 case 吧。所以大家有兴趣可以来找我，然后再工商服务一下，就是我们线上课程，所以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 Udemy Authority 的那个 package 上面。然后呢，我现在正在写这本书，叫做 Practical Rust Projects。我会介绍怎么样做 CLI 啊，怎么样做 GUI 啊，怎么样写游戏，然后可能会有一点 machine learning 跟 Raspberry Pi 啊。那预计明年初会出版。好，感谢大家。那如果大家对这个 topic 有兴趣啊，或是想要来投履历啊，可以加入我的 LinkedIn， 或者是直接寄信到我的 personal.com。这是我的 contact， 谢谢大家。特别留了10分钟，有什么问题？如果大家很害羞的话，可以私底下。谢谢大家。有问题啊？我想问一下，你今天介绍的 serverless， 你在你们公司有做实际的部署吗？有，我们用非常非常多的 serverless， 但是我们并没有用 Rust， 对，我们是写那种 JS， 所以只是我自己的 side project， 因为我没有办法偷偷夹带这个上去，大家会听一下。因为我们最近我们大概今年初吧，我们 team 开始推用 TypeScript， 然后就有一半同事就崩溃了，没有办法训转那个 flow 的 upload 的训来训练。但是他们现在都已经熬过，所以慢慢他们应该接受 Type System， 那看看有没有办法把 Rust 加进去。
但是因为他现在我还没有办法做真正的效能测试，因为我现在用一个公司给我的一个玩具的账号，所以他只能挂在美国。他这个 Rust Runtime 好像只能挂在美国，所以其实 Run Trip 的时间有点长。但我不太，我觉得应该主要是网络，我不知道 Rust 本身的效能。可是我们公司的确是用很多 service。还有什么问题吗？就我想追一下，就是说，现在只有 AWS 有在提供 Rust 相关的binding，还是说其他的 service 有在做类似的事情？我看到有公开宣布的只有 AWS， 不太确定其他的云端平台有没有正式的。多多少少都有一些人做了一些自己 hack 出来的那些 library， 但是我看到官方有宣布说有在支援就是 AWS， 但他这个也只是说这是 beta 的版本，就是不是真的，不是不够让你上普拉去。这个像了解像去年对，主要的考量就是你如果自己开台 EC2， 第一个你要照顾它，你要去更新它的作业系统的版本，然后你三步时要 patch 它，所以然后它的然后你 EC2 开在那边，如果你就算都不用它，你还是要花钱，因为它就是开在那边就要钱。那你用 serverless 的好处就是说，如果你这个比如说你这像其实我们公司也是有用一半的 ECS， 就是 Docker 的 container 跟一半的 serverless。那非常关键的东西，你就会想要用 ECS 或是 EC2， 因为这个东西你是完全掌控。然后它，因为你钱都花下去，它随时都红，所以任何 request 进来都会马上红了。可是像 serverless 呢，它当你闲置很久后，大概我忘记多久了，15分钟、20分钟后，它就会把你的整个 instance 关掉，或者是把这个 instance 拿去给别人 use。那当你下次再进来的时候，它可能就要额外花个几百个 millisecond， 它要开一台新机器，然后把你的 code 弄上去，所以会比较，会效能比较不稳定。可是好处就是说，如果你这个 API 不是非常常用，那你就可以少付一点钱，因为它只有在执行的时候会给你收钱，但它闲置的时候是完全不收钱。所以如果这个，比如说你 API 又很小，每一个执行下去可能都50 millisecond， 你就付50 millisecond 钱，然后你也不用去管说哦，我还要更新我的作业系统，它底下那个 availability 是比较高。因为你现在如果比如说你有三台 EC2， 然后你不小心有什么问题，然后两台都挂掉，就真的只剩一台。可是如果你写一个 serverless function，AWS 会保证你随时可以开到就一千个 function 同时运行。那它底下因为是用很多很多很，它其实底下就是用很多很多个 EC2 兜起来。可是因为是它帮你管理的，所以它随时会保证说有足够的容量。其他问题吗？我想 echo 一下刚刚那个问题。我记得 Azure 它好像是它可以保证你，例如说你可以设定至少有一个或多少个 instance 一直 live， even 是没有 event， 没有 request 进来嘛。那它当然它可能会有一些 plan， 例如说 premium plan 或什么的才可以做这种设定。但我不确定 AWS 应该有。它的 Lambda 没有办法让你保证随时会有什么问题。可是有点像是你就是我就是一直付钱，然后至少有一个或多少在。有一种做法叫做 Pre-warm， 就是你开一个对 Pre-warm， 你开一个 Cron job， 然后在它快要死掉的时候送一个 request， 让它活下来。所以这算 Solo Hack， 就是它没有办法保证就是帮你 Keep Alive 吗？它会帮你 Keep Alive 一阵子，但是一阵子 OK， 对，可能半个小时，我忘记可能。10-20分钟，但他不会保证，如果你一直都没有 request， 他就会把它回收给你。Even 我付钱吗？可以这样吗？他就是不给你这个选项。OK OK。因为他就是要让这个pool非常的活，然后他可以同时给很多人用。Uh-huh. 所以他，你唯一能做的就是你自己开一个框架，一直去说他，一直说他，让他一直活。OK。但是这东西用下去就是你就是很烦嘛，就要再你就要再maintain一个框架。对，而且你如果那个 loss 就没了。对，然后而且他也不保证你的效能。因为你的每一个 function 其实是跑，比如说你可能1000个 function、2000个 function 跑在同一个 EC2 上面，所以如果比如说你有一个 lambda 吃非常多的资源，它就可能会影响到其他人。然后
而且你有可能也不是你自己的 Lambda， 可能是别人用 Lambda，因为共用一个底下的 server， 所以你的 CPU， 你可以设定说我至少要有多少，比如说我可以跟他说你要保证我有1GB 的 memory， 然后一个 CPU 的容量，可是他有时候就是如果有空，如果有多余的资源，他就会给你；如果没有多余资源，他就是资源都会突然降下，所以你的 performance 比较不稳定。如果我设八个 CPU， 它可以就只给我一个吗？可以这样吗？你就是在设定的时候，你跟他说我要几个 CPU。对，我设八个的话，哦 ，OK， 好。所以比如说我保证一个，他就能保证我一个。可是有的时候，比如说他有额外的资源，他可能会给我两个，让我跑快一点，然后他就可以时间留出来给我。可是你就是没有办法，你就是不如跟比如说你用一个 ECS 的 Docker， 或是用一个 EC2 比起来，就没有办法。因为你 EC2 钱花下去，我说我要八个 CPU 就是八个 CPU 就不会动。可是我用 Lambda 的话，我可能会有时候会多，有时候会少。那我问个简短的问题，就是 Lambda 通常会比较以你们的 case 会比较贵吗？看你的流量的 pattern。OK。因为像我们有一些 API， 像因为我们是做运动，所以比如说没有球赛的时候。没什么人会在上面看，然后比如说球赛前五分钟就会突然一堆人冲，对，就很适合这种设备。然后如果有的时候是，比如说有那种国际比赛那种 final 啊，他们就会五分钟前突然有一堆人要来注册，然后一堆人要来刷卡，然后你的流量就会突然爆上去。那这个东西，如果你的流量都是很 spike， 突然 spike 的话，用这样会比较省钱。谢谢。还有什么问题吗？没有，网络好像好了。如果你要点我，算了算了，因为我一个 request 送下去要15秒，真的太高了。好，谢谢大家。